再见我们曾经最想留住的是前往往上的嘴唇，只剩我一个人，再没有家的人。多么想听见一句悄悄不声的叹息声，我们的生命一开始就注定孤独，攒下的瞬间后必须走自己的路。旅途上遇到你感受过爱的幸福，开心的悲哀的最终都一样过